每天一勺，软血管，降血压，抗衰老，好处多到你记不住。入口黏，到口光，嚼后香，吃后想，这里面说的就是芝麻酱。芝麻酱不仅是美食界的百搭王，还是名副其实的补钙、软化血管的高手。为什么一定是芝麻酱呢？芝麻为五谷之首，可以补五脏、长肌肉、填脑髓，在《神农本草经》中列为上品。芝麻是食物中的上品，但是把芝麻炒炒就吃了，仍是生芝麻，吃下去很油腻，又难于消化，基本上就是在肠胃走一遭。生吃芝麻难消化，把芝麻制成酱，营养全部释放出来了。不仅丰富了膳食的风味，还提高了饮食的营养价值，尤其适合中老年人。一天一勺芝麻酱，好处多到你想不到。彭坚教授，一、软化血管，帮助降压。湖南省名老中医、湖南省中医药大学教授彭坚说，黑芝麻补肾，含大量维生素 E。可以软化血管，是中医有名的益寿药。芝麻酱中含有丰富的亚油酸、软磷脂、维生素 E 等。其中亚油酸高达 50%， 具有软化血管的功效。而高血压和动脉硬化有一定的关系，在软化血管的同时，也就能帮助降低血压了。二、抗氧化，延缓衰老，防中风。
芝麻酱中还有两种维生素不能不提，一种是维生素 E， 一种是叶酸。前者有抗氧化、抗炎症的作用。后者叶酸已经有研究表明，可以帮助减少中风的发生。因此，经常吃芝麻酱能提高人体抗病能力，延缓衰老，减少中风的发生。三、补钙高手，每天两勺健骨骼。在我国膳食中，除了奶制品外，钙的主要来源是豆类和蔬菜，芝麻酱的钙含量却远比豆类和蔬菜高。吃10克芝麻酱，差不多就是两小勺，相当于吃30克豆腐或140克的大白菜所含的钙。经常适量食用对骨骼、牙齿都有益处，还可以预防骨质疏松。四、养血佳品，预防贫血。芝麻酱含有比较丰富的铁和叶酸，铁和叶酸都是造血不可缺少的原料。在日常的饮食中配上芝麻酱，不仅可以调整偏食、厌食，还能纠正和预防缺铁性贫血。五、健脑补脑，防白发。芝麻酱含有丰富的卵磷脂，这是一种对脑部神经活动尤其重要的物质。同时可营养头发毛囊，防止头发过早变白或脱落。芝麻酱这么好，吃法也很关键，下面教教大家自制芝麻酱，更加安全、营养、健康。让你吃得更放心。喜欢这篇文章吗？立刻分享出去，让更多人知道。入口黏，到口光，嚼后香，吃后想，这里面说的就是芝麻酱。
芝麻酱不仅是美食界的百搭王，还是名副其实的补钙、软化血管的高手。为什么一定是芝麻酱呢？芝麻为五谷之首，可以补五脏、长肌肉、填脑髓，在《神农本草经》中列为上品。芝麻是食物中的上品，但是把芝麻炒炒就吃了。仍是生芝麻，吃下去很油腻，又难于消化，基本上就是在肠胃走一遭。生吃芝麻难消化，把芝麻制成酱，营养全部释放出来了。不仅丰富了膳食的风味，还提高了饮食的营养价值，尤其适合中老年人。一天一勺芝麻酱，好处多到你想不到。彭坚教授，一、软化血管，帮助降压。湖南省名老中医、湖南省中医药大学教授彭坚说，黑芝麻补肾，含大量维生素 E。可以软化血管，是中医有名的益寿药。芝麻酱中含有丰富的亚油酸、软磷脂、维生素 E 等。其中亚油酸高达 50%， 具有软化血管的功效。而高血压和动脉硬化有一定的关系，在软化血管的同时，也就能帮助降低血压了。二、抗氧化，延缓衰老，防中风。芝麻酱中还有两种维生素不能不提，一种是维生素 E， 一种是叶酸。前者有抗氧化、抗炎症的作用，
后者叶酸已经有研究表明，可以帮助减少中风的发生。因此，经常吃芝麻酱能提高人体抗病能力，延缓衰老，减少中风的发生。三、补钙高手，每天两勺健骨骼。在我国膳食中，除了奶制品外，钙的主要来源是豆类和蔬菜，芝麻酱的钙含量却远比豆类和蔬菜高。吃10克芝麻酱，差不多就是两小勺，相当于吃30克豆腐或140克的大白菜所含的钙。经常适量食用，对骨骼、牙齿都有益处，还可以预防骨质疏松。四、养血佳品，预防贫血。芝麻酱含有比较丰富的铁和叶酸，铁和叶酸都是造血不可缺少的原料。在日常的饮食中配上芝麻酱，不仅可以调整偏食、厌食，还能纠正和预防缺铁性贫血。五、健脑补脑，防白发。芝麻酱含有丰富的卵磷脂，这是一种对脑部神经活动尤其重要的物质。同时可营养头发毛囊，防止头发过早变白或脱落。芝麻酱这么好，吃法也很关键，下面教教大家自制芝麻酱，更加安全、营养、健康。让你吃得更放心。喜欢这篇文章吗？立刻分享出去，让更多人知道。